北望雄关万里，壮哉浩荡长风，以我长剑荡尽九野。羌笛何须怨杨柳，春风不度玉门关。早上一起来外面好震撼啊，我帐篷在这里。行李收好了，现在上午的9:30了。这边天气还是好冷啊。出发喽。踢毽子。出发之前先去这边的居民区楼下吃个早餐啊。酒泉的体育馆啊，一路过来竟然没有找到卖吃的，还要到前面去看看吧。那边是酒泉的人民医院，看那对面有没有了。看了一下，正确名称是上海市第一人民医院酒泉医院，正确名称啊。这个医院还在修建，没有投入使用，好像应该是这样吧。这里应该是酒泉的殡仪园了，竟然没有吃饭的地方，可能今天只能到嘉峪关去吃饭了，还有大概15公里左右吧。对面就是雪山啊，我们现在是在酒泉市郊，前面的那高楼大厦就是酒泉的市区啊。沿着这条路一直往前，就进入嘉峪关。这两天天气稍微有点风沙啊，扬尘比较大，如果天气好的话，对面雪山是很清晰的。哇，这是什么地方？奥特莱斯丝路小镇，玉湖景区。这里是丰甸大道，过了前面金河大桥就到嘉峪关了。这两个城市几乎就是连着的，没有什么明显的分界线了。现在金河大桥桥下面是北大河，现在已经全部没水了，干涸了。过桥了，这个路是刚修呀，很新。这边都是一些厂区啊，居民区可能还得走个7-8公里到10公里。现在到这个酒泉的经济开发区，这边有餐馆。蒜苔炒肉开饭。刚刚在酒泉的经济开发区吃了一个盖饭，然后我们现在继续往嘉峪关的方向出发。酒泉欢迎你，这里还是属于酒泉市。绿水青山就是金山银山。看一下这个水渠里面的水，这么清澈。
到嘉峪关市区了，九冈，这里还有一个雕塑。穿过嘉峪关城区，就来到了嘉峪关的景区啊，还有五六公里吧。这里是第一人民医院，嘉峪关汽车站。哎呀，感觉一直都是上坡啊！早上到现在一共才骑了20多公里。南无阿弥陀佛，这是嘉峪关的护国寺，明朝修建的。那就是嘉峪关城，我们离开这里，一路西出，前方是广袤的戈壁无人区，这就是雪山十字路口，左拐长城第一墩，右边悬臂长城，我们直走去玉门关。前面这个就是黑珊瑚了，可能是因为这个山是黑色的，所以这个山脚下的湖叫黑珊瑚。哎呀，呜，还挺漂亮的，戈壁滩当中的一个湖泊啊。今天我们得尽量的往前赶一赶啊，因为我没有买菜，本来准备是到嘉峪关买的，结果嘉峪关走了一路都没有看到生鲜超市，就直接出发了。前面5-60公里有一个乡，尽可能的今天晚上赶到那个乡，但是有点难啊。挂轴就是清泉乡，现在下午的4:30了，还有2-3个小时，差不多吧，应该能赶到那个乡边上找个露营地。现在我的车子上面是只有一点鸡蛋，任何吃的都没有了。好多大货车，但是水是不缺的，然后还有一点米。如果今天赶不到镇上的话，我决定晚上的话就可能要煮点粥喝，或者还有一点点面条，也可以下个面条。饿肚子倒是不会呀，就是今天没有菜吃。前方沿312国道继续骑行，大约2.00公里关岛。瓜州方向，前面有一个停车区。这个加气站好像还有餐厅有淋浴啊，餐厅没看到，去加油站买点零食啊，先带着吧，不然的话晚上有点麻烦。
来点八宝粥两瓶。好吃点来一个汽水，3.5块。买了两瓶八宝粥，一个饼干，够了够了，不怕了，有吃有喝就行了。这个是赶路用的汽水，能量多一点。放肆的向前冲啊！早上到现在一共骑了40多公里了，现在也下午的5点多了，能量都消耗完了，肚子都空了。吃一个这个娃哈哈的八宝粥啊，放一下。刚刚在那个加油站买的。哎呀！吃一点稍微垫下肚子。得抓紧时间了，不然的话还得走夜路啊。今天过了前面那个山头就进入玉门境内了，国道3123000公里处，马上进入玉门关境内，距离市区还蛮远的。玉门欢迎你，这是高速上面的标牌呀、啊。国道我还没看到。这个长上，这个长上坡爬的我都出汗了。到前面的拐弯那里，差不多就到底。这个黑沙好几十公里啊，现在好像没了，到这里到头了。这山确实是黑的，旁边这个是红颜色，这里有点陡啊，推一下车。晚上的7点钟了，还有一个小时就天黑，我们还有14公里到达清泉乡。7点多了，这个太阳没有什么热度了，这边就是高速啊，我们还有10公里，应该能在太阳下山之前到清泉乡。20。还有最后的3公里，终于快到了。今天喝的一碗粥，一瓶饮料还是很有用的，不然的话是绝对到不了这里啊。清泉乡人民政府到了，这里有一个卫生间，当然是锁门的。到这里现在还没天黑啊，刚刚一路过来没有看到几家餐厅，现在去乡里面找一下吧。到这个服务区，这里应该有吧。小水壶，倒杯水喝。
晚上简单吃个盖浇饭。还是用筷子好，习惯一些。吃完饭了，哎，天都还没有黑啊，晚上的八点多钟嘞，晚上的八点十五了，去找个露营地。又被狗追了，去前面看看吧，还是我们刚刚到的那个地方，清泉乡。这里好像还有一个景区，就在旁边。火烧沟啊，这里是个农产品交易市场。有一个大舞台，这里倒是挺好的，可以避风，但是不方便啊，后面厕所全部关闭了。我们还是去刚刚来的那个厕所旁边，那个地方是个野外。这上面是高速啊，在这里搭的话有点吵，我准备到这个里面看看能不能找一个避风一点的地方。清泉高速入口，不知道前面怎么样。铁人王进喜纪念馆在前面20公里，没办法，还是回去吧。今天晚上还是在这个厕所门口搭帐篷吧。帐篷搭好了，旁边都是大火车。这晚上好冷啊，赶紧进帐篷吧，太冷了。哎呀，车子的话我也不敢放太远，就放在帐篷门口，然后把帐篷门给它关起来。哇，外面真的好冷，今天虽然没下雨，但是我整个外套都湿掉了。大家知道是什么原因吗？因为我不是穿那个雨衣然后骑车嘛，然后身上又出汗，就是有一些水分蒸发，雨衣又不透气，然后凝结在那个雨衣的就是内表面，然后内表面就渗透到这个外套里，现在整个外套都是湿的，特别冰特别冷。今天晚上不能穿这个外套睡，我以前都是直接穿外套睡觉的，基本上不怎么脱衣服啊，今天必须要脱了，这太冰了。然后给大家晾在帐篷里面吹一晚上，明天应该会干一点吧。这有两个睡袋啊，我觉得应该能够扛得住了，这个天气最低也没有到-0下呢，也就几度啊，晚上最低温度。今天骑了80公里才到达这个清泉乡。给大家说一下为什么我会一下子骑这么多吧，因为在酒泉的时候，确实就是去吃饭的时候看到一些蔬菜店，就是卖菜的地方，但是想着不是下一个地方嘉峪关市吧，然后想着到嘉峪关去买菜，结果到了嘉峪关竟然一路走没有看到那个卖菜的超市。
然后我就没有再掉头重新回去找，直接就离开城区了。离开城区，然后就一直走到这个乡。如果说买了菜的话，可能在中途大概骑个五六十公里的时候就露营了，然后一直骑到晚上快天黑啊才到这边，直接在那边吃了个盖饭，然后到这边搭帐篷休息了。今天出发到玉门市是150公里，本来预计是3天，每天50公里左右嘛，结果今天一天就干了80公里，明天还有70公里，明天也直接就直接骑到那个玉门市区了。70公里还可以，只要不是逆风啊就还可以，轻轻简简单单轻轻哼哼就到市区了。明天今天晚上在这个厕所门口休息一天了，然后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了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